大家好，我是小吉。看见小吉生活了吗？这是我爷爷家自己家的羊圈，但是啊，这2天和以往不同。这2天啊，这些羊晚上是不睡觉，一直在来回踱步，还有一直发现一些异象。小吉啊，约摸着估计是有动物闯进去了。这不爷爷吗？把这些羊全部给赶出来了，准备清圈，把一些角落啊全部给清一下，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作祟。但是以小吉的经验啊，他不可能在圈里边，我估计啊，他是在这个后院。豆豆，你觉得呢？小吉，你推断的对，我想的也是。你说哪个凶手做完案之后会留在案发现场吗？肯定不会。就像我平时咬完你的东西，我还会待在原地吗？肯定呀，我也推断他在羊圈的附近。你还别说，豆豆，咱俩想到一块了。但是呢，你今天中午承认你整天咬我东西了吧？来，走，咱们呢下去找，走。看，这就是这个羊圈的附近后院，看见小鸡生活了吗？遍地的都是草，这草呢把这房子都盖上了。如果要有东西躲到里边，我告诉你，指定就找也找不到。走走，闻着味儿，全靠你了啊！小吉，这边气味挺杂乱的，但是肯定是有东西。没有东西的话，气味不可能这么杂乱。废话，我还不知道气味杂呢。那想吃肉的动物肯定都来羊圈转一圈啊！你仔细找啊，豆，今天全靠你。回去让你饱餐一顿。一定要找的仔细一点。草这么高。哇，哎，豆，看，这么大一个洞。看见这个洞了吗？看见了没有？旁边的树枝和草都已经断了。用这个洞的形状来看，这个东西啊，肯定不小，这肯定是他的老巢。豆，你去闻一下。小吉，小吉，有味道，他在里边。小吉，快来，他在里边。看见这家伙头了吗？这家伙啊，这个儿绝对不小啊！这是一个羊的排粪口，肯定他就每天晚上从这里边搅得羊不得安宁。看来没跑了，凶手绝对是他，真会找地方。这么高的草，想抓都抓不到啊！来，废话不多说，咱们先慢慢进去，必须得把他给弄出来。今天啊，必须得钻进去了。如果说抓到他，希望朋友们你们给我点个赞，转发一下，好不好？这家伙真不容易啊！草这么高。现在我已经钻进来了，豆豆你也来了，小心点，嘘，慢点，咱们今天要把他给抓住。小吉，不好抓，你也慢点。行，豆豆我知道了，抓他后腿，一定要抓他后腿，豆豆。我啊，抓住了，抓住了，豆豆抓住他了，我来，豆豆快点走出去，不能让他在这里边了，在这里边咱们绝对跑不了了，走，豆豆出去。豆豆，快走！呀！这家伙劲儿真大！哇！一头野猪！看见了吗？哇，真没想到是他！这家伙看着体格微有黄鼠狼，或者獾之类的东西呢。看，哇，这么大个，晚上吓唬羊的绝对是他。小吉，没错，就是他了。哇塞，你太厉害了！你抓到他，但是小吉，回去给我腰子好不好？腰子，要你大爷！咱们俩都是畜生，你还想吃我的腰子？这家伙豆豆这心眼可真坏，想吃人家腰子。但是呢，豆豆绝对是个功臣，因为他闻到气味了，要不然咱们也抓不到他。这家伙绝对是搅和羊的凶手，搅得羊整天不得安宁。我约摸着这家伙体重啊最少得有30公斤左右，得有个30公斤左右。他说应该怎么办？回去是把它给脆皮烤猪、削成棍烧烤呢，还是说怎么办？给小鸡出个主意好不好？
说实话，真没想到能抓到他。还是那句话，喜欢小吉和我家豆豆哈士奇户外探险找野味的，帮小吉的视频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咱们呢下期再见。